朋友们，传说中的南天门计划终于正式亮相了。就在这次的长春航空展上，它一登场便犹如科幻大片现场上演，会飞又能走的成影战术无人机甲，能突破大气层的白地空天战机，宛如光束炮般的未来动能武器红光。每一件展品都让人热血沸腾，仿佛瞬间打破了现实与科幻的界限。南天门计划并非真正的军工项目，而是由中航环球打造的硬核科幻 IP。它通过1:1模型沉浸式展区，把未来可能的空天战争场景完整搬到公众面前。万吨级空天母舰、鸾鸟、空天战机编队、玄女、步行机甲、狼蛛、未来防空系统、雷云等概念装备，使观众仿佛置身于科幻战场。值得注意的是，展区不仅展示了模型，还配套提供了技术构想、动力设想、材料参数，甚至试飞时间表，真实感极强。不过别以为这只是看个热闹，南天门计划背后其实折射出我国在航空航天前沿科技上的真实突破。比如空天战机要想达到16马赫，甚至跨越大气层，就必须依赖新一代爆震波发动机。而这方面中国已经走在世界最前列。2021年，中科院团队首次实现了斜激波爆震燃烧，开创了全球先河。2022年，重庆团队完成了旋转爆震发动机的100米滑跑实验。在更广阔的应用层面，我国正在探索商用化爆震发动机的工程化路径。与此同时，高超音速飞行器的验证机也在不断出现。比如在珠海航展展出的鸣笛 MD-22，被媒体称为最高速度可达7马赫、航程上千公里的宽域验证机。今年出现的 GDF600 高超音速助推滑翔飞行器，同样被报道具有高速长程能力。虽然这些参数尚未有权威部门正式确认，但无疑展示了中国在高超音速领域的研发雄心与技术积累。同时，超高速风洞、耐高温新材料、飞行通信等关键技术也在不断取得新进展。比如北京的 JF22 超高速风洞已建成可模拟30马赫级别的高超音速飞行环境，为未来研究提供了条件。所以当观众在展馆里看着白地战机时，虽然它今天还只是一个概念模型，但背后的技术储备正在逐步逼近现实。超高速风洞、抗高温新材料、黑障区通信这些关键难点，中国已经逐项突破。所以说，南天门计划就像一面未来镜子，让公众直观感受到我国航空航天科技的发展方向与战略布局，也映射出科研人员在前沿技术攻关上的持续努力与创新能力，让我们看到中国航空航天的探索方向。科幻未必只是幻想，它既满足了公众对未来的想象，也在激发无数年轻人对科技的兴趣与热情。就算其中很多装备短期内无法真正列装，但在不断追寻更快、更高、更远的过程中，中国已经培养出大批顶尖的工程师、科学家和创新人才。南天门计划不是空想，它是用科幻叙事包装硬核科技的一次基地创作。它让我们相信，幻想终会照进现实，而未来真的可能比科幻更震撼。我是硅基智能创始人司马化鹏，关注我，每天给大家带来更多正能量。咱们下期见。